还记得22号搁浅在桃园的抹香鲸妈妈吗？被送去治疗之后，是由专家团队照顾，而且才刚刚被命名为猫猫。然而从昨天晚上开始，它是出现了换气或是憋气不稳定的状况。虽然救援的团队呢是持续的来微调做处理，但是这个抹香鲸妈妈还是在今天的上午10:46死亡了。目前它的遗体是已经被送往了苗栗进行解剖，希望可以帮忙找出死亡的原因，也会进一步厘清是不是有其他的病因才会导致他的死亡。嗨，我是庄宇杰，想要看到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订阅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跟着宇杰一起看新闻吧。